牧师啊，我系敬爱家长的先生跟连妈妈哈，还有应该都是这个宣教会的会友嘛哈，台语听得懂吗？我们都住在这里，要国台语夹杂的没关系啊，因为我发现很好笑，跟孩子讲的时候，我先问你们一下，民国73、74年的时候，你知道海边的小孩子不太会讲国语。他要请假，他去请客，他怎么请假你知道吗？猜猜看。我为什么讲这个？等一下我会跟你们讲，会跟这个有关系。啊，他要去请客了，然后就来请假，他告老师我要红请。闽南话，红请。红请，红请。然后那傻傻的，同样的他们是他们那一家人啊。你隔壁啊，就是专门在要请客这家，说，我等你干什么？我说，请假，说做什么？结婚，跟谁？叔叔，这家叔叔要结婚了、啊，我这样问他，他很紧张。然后到民国75年的时候，我就离开那个小学，因为有一些因素了，因为他这只有两个班，他说我当老师了，然后家长很多人，我听到的消息，包括找县立员把我的那个调令拿出来，半夜2点多才让我走，跟我说你为什么要离开？难道我们对你不好吗？为什么你要走？但是我不得不走，因为只有两班嘛。那两班如果那小朋友都挤到我班上来，会造成那个编班的困扰跟痛苦，没有像现在有电脑编班。那所以我就到冈山地区，跟你们这边很相像的，那是空军，你们这边是水上的。海军的，这到赵乡的空军子弟小学，他们要来请教是这样，老师，我爸爸说，我们明天要去哪里，所以我要请假。这是刚开始的时候，然后后来跟我感情比较好的时候，他请假就把我爸爸说三个字就拿掉了，然后跟我感情更好的时候就说。老师。